尊敬的各位嘉宾、各位朋友们，大家下午好。真的高兴的跟相分享一下这个代表中语学校理事会、校委会对大家今天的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Also welcome to our guests over here, our Pilatios, Nancy Miller, Lenny Wang, Tony especially. 这边from ACP, Shao Hua, from CBAA, Charles. And distinguished guests, 这边还有很多的这个杰出的我们的嘉宾，和我们的在这边是刘亚伟、刘刚、唐学新等等就是今天是对大家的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我刚才听到这一段我也想这个 Nancy quotes from the Bible, right? That 大家正期望的这一天。我们期待的这一天有很长时间，18年了，中文学校，我就这样讲，就这样讲好不好？这样更好一点。18年了，中文学校是大家一个关心的孩子，他从小长到大，18岁了，长高了，长大了。也长得漂亮了，今天他也好像买了一栋房子，自己的房子是值得一个高兴的事情。我们期待了很久很久，我们很多人为此做出了很长时间的奉献。我们的奉献大家都记住了，我们的前辈，一直到我们现在的理事会，我们的所有的成员、校务人员。他们为今天的到来做出了很多的贡献，特别是今天我们还要感谢的这个律师和这些，他们也对我们这次的这个成功也做出了这个杰出的贡献，非常感谢他们连轴转好多天，那么想到这里啊，昨天我这2天晚上都是真是夜不能寐，我不想真是夜不能寐。很多事情，我觉得我们能够走到今天，很不容易，很值得骄傲，很值得高兴，是激动人心的一天。好。所以过去的所有的这些，辛辛苦苦，这个彻夜不眠，激烈的辩论，我想都是值得纪念的，都是就值得到了今天，而且很多的人为我们做出的奉献，包括我们这些前辈们，他们都应该载入我们的史册，载入我们中文学校的史册。我们这个发展史到今天，中文学校是一个发展的里程碑。我们学校上了一个大的台阶，我们现在在展望，登高望一步，更加的辽阔，前景更加的美好。是不是啊？因此，这也是感谢我们大家社区的努力。刚才这个来讲到这个东西，讲到社区，讲到这个，是很多人的努力，是我们大家共同努力的结果。这个努力的结果，同时，它就像一代一代的这个传承一样，是不断的延续下去的。我们社区就有生命力，这就是我们社区的生命力之所在。我们社区的这个发展是靠了我们的大家奉献。我讲到奉献，讲到这个前景，讲到展望。所以奉献，我们这个社区这个标准的来，是完全是来自于社区。所以我就去看过几句话，完全是来自于社区。我们要把它用之于社区，而且用好，要惠顾于社区，使我们社区不断的发展壮大。我们中文学校随着社区的发展壮大而不断的壮大，是不是啊？所以因
因此，讲到这里了，这个我要下面有很大一串的名字要感谢。首先我要感谢这些对我们学校支持的、捐款的这些人，啊，他们在我们第一时间积极的为我们学校的这个支持我们学校这个购买这个房屋的捐款这些人呢，我想这个我想名字我还是想念一念，以示表彰，好不好？这里有夏廷康先生、刘佳女士。我来说一讲，那个夏廷康先生今天实在是因为那个有空不能来，是吧？我有空不能来，有事，有重要事情，有重要。他说他有空，他不来。有这个重要事情，就是说他不能来。那么他让我呢来之前的时候呢，他让我来向大家来转告，就是他对这次中文学校购买房屋的这个庆贺和这个恭喜。好，谢谢。姚浩明先生、洪慧媛、董竹安、王建平、唐学新、龚小红，还有顶好超市选文先生。选没了啊，选没了。蔡兴、张蕊、陈敏女士、王建华，还有这个习建平、刘耀伟、王鹏举、王红、多维时报，Luke 张、陈孝梅、孙俪、曾云、吴彦南、夏阳、袁军、黄思军、李慧敏，贾安娜房、江晓霞、陈志聪、陈先龙、高景、石艳平、徐富杰、张桂明、王新平、张如、江宝明、汤吉成、魏巍、罗耀华、陈欣欣、梁威、张亚东，还有这个 East Meets West Company。我觉得这底下的还有这些荣誉榜的这个，对，我还有我们也 special， 拿卡的这边那么我就这边我就念到这一步，我就说大家，我为什么念到，因为念到这个，我特别的感恩，特别的感恩。我在这个过程当中经历了很多，但是我们社区我们很多的家长给予我很大的支持，这是我力量的来源，我有时候感觉到有点是受到压力很大，我的责任也很大，压力也很大，但是我觉得我得到家长的支持和我感觉到我有从政的力量向前推动，坚定不移往前走。感谢大家的支持，没有大家的支持，我真是走不到这一步。我们也理事会里面也走不到这一步啊！谢谢大家。我想这个再稍微讲一下我们学校这个规划。我们基本我做一个这个初步的规划。我们现在是这样的，我们的这个规划呢，希望是得到这个社区的集思广益，大家呢就要积极的为我们献计献策啊，献计献策。但是呢，我们基本的思路是这样的，基本的思路就是我们以学校的运作为主，同时兼顾社区的活动啊。同时兼顾社区的活动，而且在社区的这个帮助和推动下，我们进一步的发展，其实也看到我们有发展的空间，和发展的能力。基本上先一步呢，我们现在是要尽量利用好现有的这个教室。我们现在基本上初步算一下，有6间教室可以使用。有现有的教室，我们可以马上就开始使用起来。同时呢，我们这个社区的很多活动，我们可以在这边就是开展。希望这个社区各个社团都跟我们就是加强联系，在这方面就是说，一个是献计献策，在这里可以开展活动。在我们活动的同时呢，这个我们还要这个怎么样呢？就是推动捐款的。